初抵河内，这座城市的脉搏是最先通过气味传递给旅人的。老城区的36行街交织成巨大的迷宫，空气中永远弥漫着香茅、鱼露与炭火混合的奇妙味道。狭窄的街道两旁，斑驳的法式建筑与拥挤的粤式排屋比肩而立。在这里，顶级的美食往往不需要富丽堂皇的门面，它们总是隐匿在最不起眼的转角处。几口熬着高汤的大锅升腾起白色的雾气，3两张低矮的红色塑料小板凳随意散落在人行道上，这就是河内最正宗的市井餐馆。城市的灵魂就藏在这一碗碗冒着热气的街头小吃里。了解河内的清晨，必须从一碗滚烫的越南牛肉河粉开始。天还没亮，36行街的河粉摊就已经忙碌起来。巨大的铁锅里熬煮着牛骨、八角、桂皮与烤姜的香气在微凉的晨风中飘散。河内人对河粉有着近乎虔诚的执念，扁平的米粉必须柔软且带有韧性，新鲜的生牛肉片铺在粉上，滚烫的清汤一浇，肉片瞬间呈现出诱人的粉红色。这不仅是一顿早餐，更是一场唤醒感官的仪式，让每一个睡眼惺忪的灵魂在浓郁的肉汤中彻底苏醒，迎接新的一天的喧嚣。品尝河粉的乐趣在于时刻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完成最后的调味。桌上总是摆满了各种新鲜的香草，9层塔、薄荷、刺盐荽，它们带着泥土的芬芳与清脆的口感。挤上几滴新鲜的青柠汁，酸涩的果香瞬间切断了肉汤的厚重感，再撒入几圈鲜红的朝天椒，辛辣的刺激让味蕾彻底绽放。一口滑爽的河粉，一口清甜的肉汤，伴随着香草的清新与辣椒的火爆，各种截然不同的味道在口腔中达到了完美的平衡。这是属于河内的味觉交响乐，简单却又层次分明。如果说牛肉河粉是河内美食的国王，那么鸡肉河粉便是温柔的王后。与牛肉高汤的浓烈不同，鸡肉河粉的汤底清澈见底，散发着淡淡的清甜。走地鸡的肉质紧实而富有弹性，鸡皮金黄脆爽，搭配上切得细碎的青葱与柠檬叶，视觉上便是一种极大的享受。在湿热的夏日午后，一碗清淡的鸡肉河粉往往比浓郁的牛肉河粉更得人心。它像是炎热天气里的一缕清风，拂去满身的疲惫与烦躁。吸溜一口粉，清淡中透着深邃的鲜美，让人忍不住将最后一口汤也喝得干干净净。临近中午，河内的街头会被另一种迷人的烟火气所笼罩，那是烤肉米粉散发出的诱惑。街边的烤炉上架着铁丝网，腌制入味的猪肉饼和五花肉片在炭火的炙烤下滋滋作响，油脂滴落炭火，激发出浓郁的焦香。青烟袅袅升起，仿佛是餐馆招揽食客的天然招牌。烤肉米粉曾因美国前总统奥巴马的光顾而名声大噪，但对于河内人来说，它早已是生活中不可或缺的日常。在烈日当空的午后，坐在街边闻着烤肉的焦香，是这座城市给予当地人和旅人最质朴的慰藉。烤肉米粉的精髓在于那碗看似清淡却暗藏玄机的蘸汁。温热的鱼露汤之中加入了青木瓜片和胡萝卜片，酸甜交织的口感完美中和了烤肉的油腻。吃的时候，将一小团雪白冰凉的细米粉加入汤之中，再配上刚下炉的焦香烤肉和一大把新鲜的生菜与紫苏叶。冰凉的米粉、滚烫的烤肉、酸甜的汤汁与清香的蔬菜，在入口的瞬间碰撞出奇妙的火花。这是一种极具对比性的味觉体验，冷与热，荤与素，咸与甜，在舌尖上完成了一场精彩绝伦的华尔兹。漫步在河内街头，粤式法棍是另一种不可错过的街头美味。这是法国殖民时期留下的饮食印记，却被越南人以极具本土色彩的方式进行了改造。外皮烤得极其酥脆的法式长棍面包被从中间剖开，涂抹上一层厚厚的特制猪肝酱。这层干酱是灵魂，细腻丰腴，带着淡淡的汁香。随后，卖家会熟练地塞入各种馅料，杂肉、烤猪肉、黄瓜条、腌萝卜丝，最后淋上一勺秘制酱汁和几根香菜。它融合了东西方的烹饪哲学，将历史的沧桑包裹在这一口酥脆之中。
咬下越是法棍的第一口，常常伴随着面包屑簌簌掉落的清脆声响。面壳的酥脆与内里的柔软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紧接着，猪肝酱的浓郁、烤肉的咸香、腌萝卜的酸甜以及香菜的独特芬芳在口腔中齐齐爆发。这是一种异常丰满的口感，每咀嚼一次都能发现新的味道层次。河内的法棍摊点大多简陋，一辆手推车、一个小烤箱便能制造出令人流连忘返的美味。它不仅是学生和上班族最爱的便捷快餐，更是这座城市包容性与创造力的最佳味觉体现。在河内，咖啡不仅是一种饮品，更是一种根深蒂固的生活方式。环建湖畔的老街里密布着无数家风格各异的咖啡馆，而河内对世界咖啡文化最独特的贡献，莫过于那杯传奇的鸡蛋咖啡。上世纪40年代，牛奶短缺，聪明的河内酒保用蛋黄代替牛奶，创造出了这款流传至今的饮品。新鲜的蛋黄加入白糖和炼乳，被高速搅打成浓稠绵密的奶泡，厚厚的覆盖在浓缩的黑咖啡之上。这杯装在小玻璃杯里，放在热水碗中保温的液体，仿佛是一件精美的艺术品。品尝鸡蛋咖啡需要一点耐心和技巧。直接喝会觉得蛋泡过于甜腻，必须用小勺轻轻将顶部的蛋黄糊与底部的苦涩咖啡搅拌均匀。当甜蜜丰腴的蛋糊与浓烈微酸的罗布斯塔咖啡完美融合时，口感竟奇迹般的类似于液体的提拉米苏。它丝滑浓郁，带着淡淡的焦糖与咖啡豆的烘焙香气，完全没有一丝鸡蛋的腥味。在河内略显湿冷的冬日午后，躲进一家播放着老旧越南流行乐的2楼咖啡馆，喝上一杯温热的鸡蛋咖啡，是一种深入骨髓的法式浪漫与粤式慵懒。除了鸡蛋咖啡，传统的滴漏冰奶咖啡则是河内炎炎夏日里的救赎。铝制的滴漏壶放在装有炼乳的玻璃杯上，热水注入，黑色的咖啡液一滴一滴缓慢地落下。这是一个强迫人们慢下来的过程，急躁在这里毫无意义。看着时间随着咖啡液一点点流逝，心境也跟着沉静下来。当滴漏结束，用长勺将底部浓稠的炼乳与咖啡搅匀，倒入装满碎冰的杯子中。那一瞬间，极致的苦与极致的甜在冰块的碰撞中达成了和解，一口喝下，透心凉的快感瞬间驱散了所有的暑气。如果要在河内寻找一道最具仪式感的大餐，古法煎鱼绝对是不二之选。这道菜源自100多年前的拉旺家族，如今已成为河内美食的标志之一。用餐时，服务员会在餐桌中央架起一个小火炉，放上平底铁锅。锅里热油翻滚，腌制过的金黄色鲶鱼快在油中滋滋作响。鱼肉被姜黄粉染成了诱人的色泽，散发着奇异的香气。随后，大把新鲜的是螺和青葱被倒入锅中，与鱼肉一起翻炒。绿色的蔬菜在热油中迅速软化，特殊的植物清香瞬间弥漫开来，令人食指大动。古法煎鱼的吃法也颇为讲究。食客需要在小碗里放入冷米粉，加上几块煎的外焦里嫩的鱼肉和吸满油脂的是螺，再撒上几粒香脆的烤花生，最后浇上一勺由鱼露、青柠、大蒜和辣椒调制而成的蘸汁。鱼肉的鲜嫩肥美，花生的香脆，是螺的清香与米粉的柔滑结合在一起，口感层次极其丰富。姜黄的微苦与蘸汁的酸甜相辅相成，将鱼肉的鲜味烘托到了极致。这不仅仅是一顿饭，更像是一场充满参与感的桌畔烹饪表演，让食客在视觉与味觉的双重享受中沉醉。河内的夜市同样是美食爱好者的天堂。夜幕降临，36行街的霓虹灯次第亮起，各种小吃的香气在晚风中交织。鲜虾肉饼是夜市里最受欢迎的小吃之一。金黄酥脆的炸饼上镶嵌着几只完整的鲜虾，咬下去能听到清脆的咔嚓声，虾肉的鲜甜与面糊的油香在口中迸发。搭配酸甜的木瓜鱼露蘸水，即使是油炸食品，也不会让人觉得有一丝腻味。
站在熙熙攘攘的街头，用竹签串起一块刚出锅的虾饼，边走边吃，感受着河内夜晚独有的市井活力与喧嚣的人间烟火。清晨的河内街头还能寻觅到一种晶莹剔透的美味——越南肠粉。不同于广式肠粉的厚实，河内的肠粉皮薄如蝉翼，透出隐约的米香。摊主将米浆均匀地铺在蒸布上，盖上盖子，几秒钟后便用竹签巧妙地挑起一层薄薄的面皮，内里包裹着炒香的猪肉末和木耳碎，表面撒上一层金黄酥脆的炸葱头。肠粉的口感极其细腻爽滑，仿佛在唇齿间打滑。蘸上温热的鱼露汁，猪肉的咸香，木耳的爽脆与米皮的柔嫩交相辉映，是开启河内清晨时光最温柔、最妥帖的味觉抚慰。海蟹炸春卷是另一道展现越南美食精湛技艺的佳肴。与普通的细长春卷不同，这种蟹肉春卷通常被包成正方形，犹如一个个金黄的小枕头。春卷皮由极为纤薄的米纸制成，经过高温油炸，表面布满了密密麻麻的酥脆气泡。内馅更是奢华，填满了新鲜的海蟹肉、猪肉末、粉丝、木耳和鸡蛋。咬开酥脆的外壳，饱满的馅料热气腾腾，蟹肉的海洋鲜甜瞬间占据了所有的味觉神经。配上清爽的生菜卷着吃，海洋的馈赠与大地的生机在这一刻达成了最美妙的融合。在河内的街头巷尾，还有一种色彩缤纷的甜品，让人难以抗拒——越式糖水。透明的玻璃杯里，层层叠叠地装满了各种配料：绿豆沙的绵密，红豆的甘甜，斑斓叶果冻的翠绿与清香，还有软糯的西米和嚼劲十足的亚达子。最后淋上一大勺浓郁的椰奶，加入碎冰，用长柄勺搅拌均匀后，舀起一口，冰凉甜蜜，椰香四溢。在酷热的越南夏季，这样一杯内容丰富的糖水，既是解暑的利器，也是满足甜食爱好者的一场盛宴。五颜六色的外观，更是让人看着就心情愉悦。河内的美食离不开那一口口看似粗糙却充满年代感的锅碗瓢盆。那些在街头支起小摊的大妈们，往往几十年如一日的只做一道小吃。他们的手上布满了岁月的痕迹，但烹饪时的动作却熟练得如同艺术表演。没有精确的量杯，全凭经验和手感，抓一把香料，舀一勺高汤，便能调配出最触动灵魂的味道。这种对单一食物的极致专注，造就了河内街头美食难以复制的独特魅力。每一道小吃背后，都浓缩了摊主半辈子的心血与坚守，吃下去的不仅是食物，还有光阴。这座城市的美食文化是极其平民化且极具包容性的。无论是西装革履的白领，还是穿着拖鞋的本地居民，亦或是背着巨大行囊的外国背包客，大家都会毫无违和感地挤在同一张低矮的塑料桌旁。没有身份的阶级之分，只有对眼前这碗美食的共同期许。摩托车从身边呼啸而过，扬起一阵微尘。邻桌的食客用听不懂的越南语高声谈笑，街头小贩挑着扁担沿街叫卖。在这样嘈杂却充满生机的环境里进餐，食物的味道似乎也被染上了一层名为生活的浓烈底色。当旅程结束，河内的风景或许会在记忆中渐渐模糊，但那些刻在味蕾上的记忆却历久弥新。那碗清晨热气腾腾的牛肉河粉，那杯午后苦甜交织的鸡蛋咖啡，那顿夜晚滋滋作响的古法煎鱼，共同拼凑出了一个立体而鲜活的河内。河内的美食就像这座城市本身一样，既有着历经沧桑的厚重，又充满着世俗的喧嚣与热烈。它用最质朴的食材，最纯粹的烹饪方式，向每一个过客讲述着独属于越南的浪漫与烟火。只要味觉还在，那座飘满香草与鱼露气息的城市便永远不会远去。